Good morning， 欢迎收看千涵的晨间客新闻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新闻是日本樱花季五家观光谷也即爆发。观光政策持续开放，年后观光股涨势一马当先，领先群雄，类股指数涨幅一度接近五年来新高水准。加上正值日韩樱花季，旅行社也趁势推出相关旅游方案，并扩大征才。雄狮今年预计招募500人，易飞网更喊出业务人员增设无上限。当然不止旅行社类股股价表现强势，受惠港澳自由行商机，饭店业者也表示预估将会带动一波一至二成的业绩涨幅。统计元月营收成长的个股包含雄狮、凤凰、易飞网、韩社、亚都，有兴趣的投资朋友不妨多加留意。以上资讯仅供参考，客新闻我们下次见咯， Goodbye。